昨天呢，于朦胧的警情通报是出来了，可以说中共警方是杀气腾腾，要对所有质疑事件的网友进行追责，而且已经抓了一大批人，墙内多个平台是全部控制。那么这是中国有互联网记录以来可以说是最严厉的一次封锁啊，所以中共警方这种指鹿为马的行为点燃了亿万民众的怒火啊。于朦胧事件爆发以来呢，亿万网民关注于朦胧的死因，海外各种国家的媒体平台都在进行跟进报道，全球点击量超过200亿次，而且有大量的照片、视频对比，证明于朦胧是被17人有组织的迫害的。而中共政府和警方不顾真实和汹汹的民意，封口死者家属，控制舆论，强行结案，可以说这个政府的公信力已经是彻底完蛋。大家可以用自己的方式去寻找真相和正义了。那么刚刚呢，人眼爬出了2个视频，就是于朦胧在生前2次被轮流侵犯的视频一次是在他家里面，这伙人可以说是破门而入基本上对他进行了侵犯。那么大家看看这个视频没鸡巴打鸡巴什么呀？没鸡巴打死你就不错了，他妈忍着点吧，没鸡巴事。大男人他妈流点血算鸡巴什么？看完这段视频，不知道大家怎么想的？确实，很多网友的心都在滴血。这群魔鬼如果不受到审判，如果不绳之以法，简直是天理不容啊！大家看视频里面有个男的说：“这么大男人流点血怎么了？”意思就是肛门可能在出血应该是他的好友范世琦，也是视频里面出现过多次戴橙色帽子的那个人。以前他是于朦胧的好友，就是他把于朦胧骗过来的，现在对他进行虐待还有一个用尺子或者用巴掌打屁股或者是打脸的声音这基本上也是在虐待，可以说不是一般的肛交发不出这样惨痛的叫声那么影片的后面呢，还有另外一个男的，是明显快要射精之前的喘息声，大家听到了没有？而且中间呢还有一段是有节奏、急速的啪啪声，像是进行中的声音。仅这段视频呢，就可以定这伙人的罪北京警方就是在睁眼说瞎话，中共这个国家已经是暗无天日，真的是底层老百姓的地狱一个有2000万粉丝的网红明星都能被他们这样迫害，大家想想，如果是普通人悄无声息的被他们弄死，基本上就像死一只蚂蚁一样嘛。被他们悄无声息的消失掉，可以说是易如反掌那么这是第一段视频，这个离于朦胧去世应该有一段时间。那么可以说，在过去的12年里面于朦胧到底遭受了多少次他们这样的虐待迫害，不得而知还有一次呢，就是在于朦胧坠楼之前，大家看看有一个视频，那个视频是最早发的，也是有1分钟20秒。就是18号楼对面的另外一栋楼，一群狗仔蹲在里面来拍这个窗户里面发生的事情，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这个视频这是于朦胧第2次被他们轮流侵犯，大家可以看看这个视频
只要看过这2段视频呢，可以说这伙人的犯罪罪行是铁证如山的。北京警方但凡是有点良心啊，但凡是能给老百姓一点正义，就不应该这样罔顾事实，出那样的警情通报，威逼利诱来恐吓大家不要追求事实的真相。所以从这个事情可以看出来，中共啊已经是暗无天日，没有任何法治，任何权贵都可以把民心当玩物，任意让他们消失。那么普通的老百姓在这个国家，只要你被盯上了，你就没有逃脱的机会。所以香港、台湾的朋友们呐，全世界的朋友们都可以看看这样的中共国，它的结局必定是灭亡，否则人类啊永无宁日啊。节目进行到这里啊，给大家介绍几条在海外银行开实体卡账户、移民美国、在洛杉矶投资高收益房产的渠道啊。那么首先呢，大家想获得一张海外银行实体账户的渠道也是非常方便，因为能也呢最近2年帮大家开了200多张的海外银行实体卡，主要是华美银行啊，在洛杉矶周边，在整个美国有非常多的网点，它是全美国前30名的大银行。能也和周边的银行经理啊也是非常熟悉，所以很多信任我的朋友呢，这2年在这里开了很多账户，大家可以把人民币换成美元转到这边，获得比国内啊高2个点利息的收益。同时呢，银行卡还可以买美债基金、买黄金的基金，同时还可以啊炒美股、炒加密货币，非常方便啊。所以大家如果感兴趣啊，可以扫码来关注能也。能也的收费啊比外面便宜很多，而且非常可靠，不存在欺骗的行为，这点大家可以放心。那么说到第2个渠道呢，就是移民美国。最近很多朋友啊都想移民到美国来，但是美国移民的门槛呢这些年是越来越高。更主要的是啊，现在海外移民呢有很多诈骗的一些陷阱啊，但是能也这里的移民渠道是非常可靠的。很多朋友这些年呢通过能也的渠道移民到了北美，比如说主要是加拿大和美国。那么现在在美国有一家呢主要做美国移民的公司，它既做超市的连锁店，同时呢也做实体的房地产，实力啊是非常雄厚。能也和他们的老板呢基本上都见过面啊，所以项目啊都是实打实的考察过，加上国内的一些朋友啊也是通过他们的这条移民渠道已经获得了美国的移民身份，特别是像投资移民、杰出人才等等是非常可靠的。比如说他们在洛杉矶的河滨县就开发了一个投资移民的房地产项目，我在广东的一个朋友呢就是通过这个项目已经拿到了美国的身份了，可以说非常之快。现在美国的投资移民呢是80万美元没有排期的，那么以后是否会有排期，是否会取消，现在还不确定啊。所以大家如果想办的话，还是尽快趁早。所以大家如果感兴趣，可以咨询一下。说到投资房产呢，能也是做过几期节目，在美国洛杉矶周边，其实很多房子的租售比非常之高，可以达到10%，就是年化10%以上的收益。甚至是达到12%、15%以上的收益啊，都是可能的。所以你现在如果有大的资产，不知道怎么投资的话，你可以把它换成美元，在洛杉矶地区啊，投资那些租金收益比较高的房产，能也有专门的团队对接啊，大家可以到这边来考察，我觉得是非常好的一个机会。首先，美元对人民币肯定是保值增值的，再加上啊有这么高的收益打底，可以说是躺着收钱啊。比如说能也去年投资了一套85万美元的房产，单月的租金收益啊就高达9000美元，大家算算这个收益有多高。其实像这样的房子你投资2套的话，一辈子就财务自由了，基本上就躺着收钱啊。同时呢，如果大家对能也的会员群感兴趣的，也可以扫码进来，能也有专门讨论美股、加密货币以及其他的宏观经济分析的一些群，会员费呢非常便宜，大家进群呢可以和能也近距离的交流，还可以领取电子书，我觉得是非常好的投资交流的一个机会啊。当然，大家如果对美国的人寿保险非常感兴趣的话，也可以扫码咨询。美国的人寿保险呢是秒杀香港的人寿保险的，它的收益分红可以说比香港的高很多，而且它同样的保费啊，它的保额是香港的2-3倍。这些年呢，很多朋友听能也的建议，配置了美元、黄金，配置了海外房产的，大家算算这个收益啊，比国内的高太多。关键是在国内啊，资产逃顶，到美国基本上都是抄底了。所以这些年呢，很多网友啊，还在我的评论区里面留言来感谢能也给他们的曾经的投资建议啊。我觉得这也是因缘际会，所以大家如果感兴趣，可以扫码能也的 WhatsApp 号，扫码电报号，扫码微信群，都可以和能也近距离的联系。同时呢，可以在微信群、WhatsApp 群和电报群里面得到更多充足的信息。欢迎大家关注。